小偷是不是阳了？走吧，把这个药拿给小偷吃喝。他有咳嗽哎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咳得不得了。冻的呗？不是冻的吧？他感冒。宝宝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发烧吗？你不发烧，脑袋好得很啊？啊？你就是喉咙痒吗？跟妈说两句，喊妈妈。不要动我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其他有没有不舒服？啊？没有。你不要写作业了，休息吧，睡觉好不好，乖乖？哎呀，不要。你明天再做嘛，我跟老师说一下，好不好？这是你课堂作业还是课外作业？你是不是阳了？啊？是不是阳了？我记得我阳的时候就是咳哎，到最后咳得不得了。老爸，小偷是不是阳了？你管他阳不阳，我靠！不是，现在还有阳了吗？有？没有吧？怎么没有啊？来，现在肯定没有阳了嘛。大瓶。一大瓶他喝得下去不？这个好喝吗？甜不甜？糖浆。喝点，嗓子就好。一样的。一样的，跟前2天买的一样的。瓶子大一点。不是，你瞎搞啊！他喝一杯吧，你怎么让他搬着瓶子喝呀？你叫小偷不要写作业了呗，他听你的，他也不听我的啊！这孩子生病了，他还要写作业，烦死了。不要学习的。不是，关键是他咳成那样子。好了，叫他别写作业了，去，快去！别写了，睡觉。把书拿走。哦。哎，他这样挺好呀，可以不骂人了呀。骂妈妈骂爸爸的，这样可以不骂了呀。是的。是吧，小兔啊？是吧，哥？哦，哑巴了，不能说话。手势的。手势要学一下的，我还不知道的，不懂的。这什么意思呢？出去啊，能讲话的哟。